手动调整，遥控器上也有焦距跟梯形校正的实体键，包含支架上方的氛围灯，还有触碰键的设计。好，另外呢 ，Starfish 还有支援 T-Top 的，它是正版的授权系统。我不得不说，这个画面超大、超霸气。Hello， 大家好，我是申峰六。从2024年开始呢，投影机就再度进化提升了哈。现在最新的设计呢，就是例如旁边这一台由E-TO品牌推出的 Starfish 哦，它可以说是当今呢最适合大众的一台床边的沉浸式的娱乐影音投影机哦。那它的概念呢，就是它可以让你躺在床上就可以享受到超大画面，而机器整体又有高质感的设计与浓厚的时尚艺术感，加上硬体内部呢也考量周到，让你不用担心落尘问题哈，甚至是单手就可以实现多角度的调整，超方便，不得不说超实用。当然，玩家在意的自动对焦啊、梯形啊、位移校正也是应有尽有。好，加上配备 Google TV 的官方系统认证哦，所以你再也不用担心使用的一些影音的状况哦，包含 YouTube 啊、Netflix 的授权等等。好，而且呢，就设计面呢跟外观颜值来说呢，应该可以打中蛮多人哦，就更不用说里面有 Android TV 的正版架构，好，包含 Netflix 跟迪士尼都有授权，而且 YouTube 也支援 4K。好，也就意味着呢，你完全不需要仰赖任何的外接设备，而且它里面有杜比音效哦，所以就可以轻松的享受到不错的娱乐影音体验。好，那事不宜迟，接下来就带大家开始了解它的魅力之处哦。开始前，我们先看一下配件的部分。Go。好，配件的话，依序有主机、变压器、说明书、遥控器以及清洁布。哦，那主机部分呢，必须说从外观全白机身高质感的风格，一直到机身的触感还有手感来说，都非常的 nice 哦。即使单纯摆放在床边，也相当的耐看。而且我觉得原厂很用心的地方呢，就是它可以让它变成夜灯哦，让你能够自由的调整不同的颜色，来渲染自己房间的氛围，这点真的非常的加分。那主机的前段部分的话，有设计大面积的散热通风口，可以确保系统的运作可以稳定不卡顿。那前面有提到灯泡为全密封式的设计哦，除了不怕灰尘之外呢，镜片的位置呢也可以用配件的清洁布来擦拭保养，维护来说可以说相当简单。那主机后半段呢，只有 HDMI、USB 还有 AU 的音源口啊，这部分大家可以自由外接自己喜欢的设备。另外还有 IR 红外的接收器以及实体的电源键，包含支架上方的氛围灯还有触碰键的设计。好，你会发现按键的设计呢都扛得很周到哦，让整体看起来呢相当的美型。好，那接着底部的部分的话，除了有E-TO的 logo 设计外，还有扬声器可以让音效从底座向上外扩，不会像传统机器呢都是从主机的后方传递，感受上会相当的不一样。那最后电源孔的设计呢，在底座的侧面哦，让使用者可以更方便的接线。至于规格表的部分，可以参考一下官方的数据。那接下来就通电，带大家看一下它的软体架构。好，现在大家看到的就是 Android TV 的界面哦，它是正版的授权系统，也是当今智慧型电视最常用的架构。那它最大的特色就是在于不用像传统的投影机呢，需要仰赖外接电视盒或播放器才可以观看影集，而是你可以直接从界面中操作各家的串流媒体，快速浏览不同平台的芯片资讯等等。好，那有喜欢的内容，你只要点选就能快速进入 App 中播放哦。除了响应速度很快以外呢，方便性也是非常的强。那由于它是授权系统嘛，所以它已经完美的整合 Google 的服务，所以你可以从遥控器上的语音键来念出你自己想要观看的影片，它就可以快速帮你找到对应的内容。好，这绝对能够让躺在床上看片的你享受到更无拘无束的操作体验。好，另外遥控器上呢也有主流的 App 快捷键，无论是 YouTube、Netflix 还是迪士尼都可以一键的快速进入。操作上呢就跟家中的智慧型电视一样简单方便。那机器除了有自动对焦外，如果要手动调整，遥控器上也有焦距跟梯形校正的实体键，方便你的操作。包含如果你有外接其他的 HDMI 设备，也可以用讯号元件来快速切换。那关于投影机的细部设定调整呢，则可以从遥控器上的功能键来唤醒选单。该选单整合了投影设定、画面语音、语言以及系统版本等等。这部分大家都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来自由调整。最后呢，就是机器本身也整合了 WiFi 跟蓝牙，所以你可以透过遥控器上的齿轮键进入安卓的设定选单，连接 WiFi 后就可以开始观赏自己喜爱的电影了。好，现在Leo呢给大家展示是在我房间哈，距离这个我的床头柜呢到这个墙面大概是3米的距离，可以投放出将近200寸的画面哦，不得不说这个画面超大超霸气哦，那它就很适合放在房间看电影。那讲到看电影呢，不免俗就要提一下 Netflix， 因为很多的投影机它没有正版授权的话，像 Netflix 最近7月15号就有限制一些设备没有授权，它是完全不能使用的哦。那像这种有过认证的话就没有问题哦，一来可以使用的比较没有状况之外呢，也可以显示到它的一个比较优秀的一个画质哦。那我就稍微播放一小段给大家看一下哦，这种200寸画面看起来的感受。好，200寸的画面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真的非常的震撼。好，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怎么分辨有没有授权哦。你可以从 Netflix 的说明与资源内的选单呢，来查看装置的 Netflix 版本，以及从主界面来分辨哦。如果是授权版本的话，你是可以直接用你设备的遥控器来操作选单；如果没有授权的话，基本上只能用滑鼠来操作，加上画质也会有非常大的一个差异。
好，那除了有 Netflix 的授权外呢，Disney Plus 的授权也是有的。好，所以如果你是这2类的订阅户的话，那这一台可以带给你的影音体验呢，不光只是画质跟资源性哦，包含它的音效的体验也会相当的好，因为它有内建杜比音效啊，加上喇叭的效果也够大声。好，这部分Leo也简单收音给大家做个参考。好，那除了串流 App 外呢 ，YouTube 的资源性也很不错哦，因为它原生就有支援 4K 的解析，所以如果你在观看一些 YT 影片的话，你可以尝试把画质拉到 4K， 体验更好、更细腻的画面。哦，除此之外呢，也有内建 Chromecast 投放功能，只要投影机跟你的手机连接在相同的 WiFi 情况下，就可以将手机的影片直接投放过去。啊，这功能就超适合回家前，如果看到不错的影片的话，到家就可以直接躺床上把影片投放到大画面哦，感受绝对是超赞的。好，另外呢 ，Starfish 还有支援 TikTok。好，这样说你不要觉得很意外哦，因为非认证的设备是无法从商店安装 TikTok， 必须仰赖破解版。但是破解版的稳定性跟画质会非常的差哦，所以它可以使用固然来说是非常的方便的。好，当然也不只是这一些应用哦，其他平常使用的串流应用呢，都可以自由的安装哦，因为它内部是安卓 TV 的架构，有 Google 商店呢能够安装自己喜欢或习惯使用的 APP， 好，各家主流的 App 呢都能够使用，也可以快速的开启，搭配300 ASI 的国际流明标准，晚上在房间投放的效果是真的很有水准。好，当然呢，即使在有点灯光的情况下呢，它的表现也还在可以接受的范围，好，这点呢还是有一说一。好，稍微非常测试性的哦，Leo个人觉得它的软硬体的搭配非常符合现代人的使用情境，因为你设想一下哦，就是把它放在床头柜上面要投放的情况下，它这种有自带支架可以调整，就很方便哦。一来可以单手调整，二来呢角度也很多样化，而且完全不用外接脚架，这个操作性来讲我觉得非常棒，而且它有自动对焦，包含你要侧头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然后针对焦距的部分，如果你有一点点自己手动调整的习惯的话，它也有实体按键可以控制，所以各方面来讲非常棒。而且里面有安卓 TV， 加上有系统，亮度又非常有水准，所以我觉得它的优点呢是非常鲜明的。我觉得它真的非常适合放在房间哦，就是你在睡前想要观看影片或影集的话，它的便利性一定非常的强。而且呢，在关键的情况下有一个好处，就是因为画面是直接用投放反射的部分，所以它不会像电视一样直接影响到眼睛哦。相比之下，对眼睛的负担会小很多。好，所以如果你是不喜欢小孩看平板或电视的朋友的话，我觉得投影机就是一个不错的解决方案。好，当然它也不是全然没有缺点啊，虽然角度可以调整相当的方便，但是底座是没有锁孔的，所以如果环境比较局限在桌面上呢，需要支架的话，就必须找托盘式的来解决。好，大家分享差不多告一段落了哈。那这一台呢，近期会上募资平台哦，个人觉得会是募资当中投影机呢极具黑马的一台。好，因为它内部的话是有正版授权的架构，搭配的是京城 S905X 的晶片哦，这是很多授权电视盒常用的架构哦。除了有稳定低功耗的特色外，运行效果也非常棒，所以用来看影片真的是一大享受。好，那Leo已经测试几天了，放在床头柜使用真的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哦。大家可能会在意的点就是，会不会有噪音？因为放在床头柜怕这个声音很大声，或者是说会不会很热哦？那基本上实测这段时间里面，我个人觉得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哦。硬要挑它的毛病呢，放在床头柜的话，就是你会担心它很容易脏，因为它是全白色的机身，因为质感很好，所以很漂亮，所以我很怕把它弄脏。好，那其他的话，我个人觉得是没什么太大问题哦。那相关的规格的话，大家也可以参考一下原厂的数据哦，各方面来讲，我觉得都是不错的。好，有兴趣的话，把相关资料放在影片的资讯栏，大概去点击参考。那今天分享就告一段落了，我们就下影片再见，拜拜。